来念台语囡仔歌。田蛤仔歌，田蛤仔歌，牵金线，牵马落南山。南山无马草，牵到老阿婆门骹口。老阿婆跋一倒，疼疼疼，数保证，保证卖珍珠。数来数去数姐夫，姐夫卖粗纸。数来数去数着我，害我心肝噗噗弹。家母带家烂，家烂跋落井，井乌乌，要抬年糕，年糕走去藏，骨架咸咸无尾，鳝鱼甲气过，气过必做酒，鳝鱼甲鱼柳，鱼柳水里游，老人穿破袖，穿去18步。伫田花头靠无某，靠着田蛤仔干，互做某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《田蛤子关》2。田蛤子关，千金线，牵马下南山，南山无马草，牵到老婆婆门口，老婆婆跌一跤，疼死了。投诉保证，保证卖珍珠，投诉来投诉去诉姐夫，姐夫卖粗纸，投诉来投诉去投诉到我，害我心里蹦蹦跳。母鸡带未生蛋的母鸡，未生蛋的鸡跌下井，井黑黑，要杀尼姑，尼姑跑去藏，龟咬剑，剑无尾。鳝鱼咬柿饼，柿饼裂成1/4，鳝鱼咬泥鳅，水里游，老人穿破球，穿到18补，在田埂哭没老婆，哭诉青蛙关，给他当老婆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